草鱼什么价格7块？7块钱一斤。那给我称一条草鱼吧。42块钱啊，42。不用杀，不用杀，不用杀。不要炸的。啊。微信收款42元。6斤。6斤是吧6斤。老板，加上袋子才5斤3两7，这是多重5斤3两几啊？5斤3两几，加上袋子称才5斤3两几，少了我多重？一条鱼将近少了我1斤，少了我多重？你别动，你别动，你别动啊！39，不要动，称错了，你怎么称错了啊？你怎么称错了？7块钱一斤，你怎么称错了？啊？有没有市场报里头？杨家山菜市场。杨家山菜市场。少了8两称，一条鱼少了8两称，单价1 39块多，单价2 40块多，41块2毛7，单价3 43块1毛5，计量45块多。啊，正常是在36块4毛钱。这是什么秤？老板，你告诉我这是什么秤？别动，这别动。你告诉我这是什么秤？这是什么秤？这是什么秤？密码都给你打开了，你秤要做生意，怎么做生意？一条鱼少了我8两，怎么做生意？过来，你把这个鱼放这个秤上，然后你按一下看看。你不要讲，你先，你动，你别动。你干嘛？你跟我们一起猥琐。向你道歉。把鱼拿好，把鱼拿好，全部带到所里面，全部带走。铜陵市潼关区现在已经进入市场监管局了啊！市场工作人员积极配合，做事很公正啊，为他们点赞，为潼关区的市场监管局点赞啊！